美国海运能力有致命弱点，军费再多也打不赢中俄。据美国媒体福布斯网站报道，新冠疫情的全球大流行提醒美国的决策者们需要注意美国经济所依赖的供应链的脆弱性。一艘艘停泊在美国海岸等待进入港口的商船也在提醒人们，美国已经变得多么依赖外国货物。首先，美国政府的军用海运船队规模太小，无法在没有商船增援的情况下维持长期冲突时的供应补给行动。这些问题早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就曾出现，当时一些国家就从美国贸易航线上撤走了商船。